天亮了，我要起床了。先站到我的树墩上，先穿上我的衣服。哎呀，再穿上我的裤子。哎呀，再戴上我的帽子。哇，我怎么这么酷啊？光头强叔叔，这是我的帽子，快点还给我。嗯，是吗？我看看。哦，这真的是你的帽子，佩奇，还给你。谢谢光头强叔叔，再见。老了老了，帽子也戴错了，我戴这一顶吧，这一顶是我的帽子。我怎么这么酷呀，戴啥都好看。光头强，这是我小丽的帽子，快点还给我吧。哦，是你的帽子呀，对不起，还给你。我还要去工作呢，再见。我的帽子呢？我的帽子去哪儿了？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。嘿，这不是我的帽子吗？大头，快把帽子还给我。嗯，不给不给就不给。大头，你快看，叔叔这儿有好多蔬菜哦。哇，我最喜欢吃蔬菜啦，吃蔬菜长大个。光头强叔叔，我把帽子还给你，这些蔬菜给我好不好？当然可以啦，谢谢，那我走啦。我的帽子终于回来了，可是我的早餐被大头拿走了。对。